中文翻译肋骨。二平免又一部让人不知所云的漫画，很多小伙伴在评论区和私信疯狂安利这部作品。看这部漫画，黑猫也花了不少时间，因为真的看不懂啊。本期视频将根据原单行本上下两册的内容，分2期视频给大家讲述这部作品的故事。废话不多说，现在就让我们一起进入让藤本树直呼过瘾、电锯人疯狂致敬、西奇奇居子发源地、二平免本人也表示看不懂的阿巴拉漫画世界。故事发生在一艘人造天体飞船上。这一天，一名男子染上了奇怪的病，他急匆匆地来到医院，插队走在窗口面前，向护士寻求帮助。护士告诉男子，现在挂号预约，最快半个月才能就诊。男子表示必须马上给他看病。他的身体突然由内向外炸开，只见身体炸出了许多白色骨刺，变成了被称为白旗驹子的怪物，随后消失在了现场。在场的人无一幸存。白旗驹子的出现很快惊动了刑兵部的注意，立刻派出了许多士兵前往事发地点。隶属于简眼寮的达多和美、小美也开始动身。他深知白旗驹子的可怕之处，士兵围剿只会增加灾难的等级。他决定去寻找某人的帮助，他叫驱动电刺。小美来到了主油养殖场，找到了隐士生活的驱动电刺。小美的出现打破了她原本安静的生活。驱动电刺感到十分懊恼，因为简眼寮曾经答应过不会再打扰她的个人生活。小美紧急告诉电刺，白旗驹子出现了，如果置之不理，只会牵连更多无辜的人。驱动虽然十分生气，但又无可奈何。他愤怒地一跃而起，震碎了所有窗户。他来到了屋顶，看着远处白旗驹子的动向，锁定目标后，他张开了自己的黑色包衣，化身为黑旗驹子。在场的所有士兵根本看不见隐形的白旗驹子怪物，一个个被杀得片甲不留。正当最后一支队伍要被砸下来的残骸消灭之时，黑旗驹子前来救场，他一拳打碎了建筑残骸，拯救了士兵。在碎石落地的一瞬间，黑旗驹子似乎进入了时间停滞领域，开启了一场无人知晓的战斗。驱动一跃而起，一拳将白旗的头锤入地面。这场山崩地裂的决斗正式打响。只见周围建筑支离破碎，驱动被扔到了一处楼顶，白旗驹子像野兽般扑了过去，驱动放出反甲。二人一路火花带闪电窜到1楼后，驱动抓住对方脖子的弱点，一顿猛击，一口咬住颈椎并撕裂，这才把白旗驹子消灭。这场战斗只花了不到1秒的时间，还没反应过来的士兵还用手挡着洒落的碎石。片刻过后，士兵来到了白旗驹子的尸体旁。消耗了大量体力的黑旗驹子驱动电刺，此时正在角落缓慢地恢复身体。白旗驹子消灭后，小美独自离开了主油养殖场，随后被刑兵部的高层黑衣男子拦截。他们有话想要问责小美。小美被带到了小黑屋进行了审问，从刑兵部口中得知，造成这场灾难的损失和人员伤亡，嫌疑直指驱动电刺，因为只有他一人在案发现场。而根据现场他身上的工作服，刑兵部找到了养殖场，也发现小美和驱动电刺在场内有接触。不管黑衣男子如何询问，小美嘴巴紧闭，不愿透露一丝半点情报。
此时，另外一边非公开的神秘组织检眼寮也在对这一事件紧张调查着。他们盗取了刑兵部的内部信息，惊讶地发现黑崎居子驱动电刺居然还活着。驱动原本也是隶属于检眼寮组织，是他们的人形兵器，不受控制，漂流在人群之中非常危险，决定对它进行处理。随后，检眼寮主使启动了黑崎居子那由多，派他前去捉拿驱动电刺。那由多同样也是对白崎居子反向研究的人形兵器，为的就是防止灾害这一天的到来。那由多迅速地赶到了事发地，消灭了在场所有刑兵部的回收组人员。驱动电刺慢慢地醒了过来，面对突袭而来的那由多，他来不及反击。三两下过招后，驱动电刺的头颅连同脊柱被那由多扯了下来。那由多完成任务后，检眼寮的主使呼吁让他回到组织，但那由多似乎有自己的想法，他还想再溜达溜达。阿由多是那由多的姐姐，她们是亲姐妹。阿由多通过脑电波与妹妹进行对话，试图说服她回来，但这并没有什么用。检眼寮的主使无奈，只能启动颈椎玻璃装置，停止那由多的暴走。那由多被回收后，后勤部立刻将他的头部接了回去。驱动电刺则埋在了一座坑里，被封印了起来。另一边，检眼寮的回收组来到了案发现场，当面吐槽了刑兵部的无能。现在由检眼寮来接手回收工作。刑兵部黑衣男子被鄙视后非常不愉快，于是双方发生了肢体冲突。但最后，他们也只能无奈地将案子交给检眼寮。小美被刑兵部释放后，她回到了检眼寮。检眼寮主使对小美的擅自行动表达了强烈的不满。从二人的对话得知，检眼寮的主使认为放黑崎居子出来是逼不得已的最后手段，因为大部分白崎居子幼体时期就会自然死亡，静观其变就行。那些被感染死亡的人都是可接受的牺牲，但小美认为大部分白崎居子幼体已经害死了太多无辜的人了，不赞同检眼寮主使的做法，应该出现了就立刻消灭。视线体就是白崎居子画的意思，语境与白崎居子相同，是个谐音梗。视线体在漫画里民间的解释是神佛显灵，身体变成其他模样来帮助众生脱离苦难。白崎居子出现的事情才告一段落，在都市的某个角落公寓里，更多的感染者出现了，而且还造成了传染连锁反应。公寓里某个人感染了白崎居子，他突破了幼年期，随后开始变异，整栋公寓的人都被吞噬，变异结合，很快变成了一个巨大的白崎居子怪物。它的移动速度极快，常人的肉眼无法捕捉，一瞬间，街道上所有行人都被吞噬。检眼寮立刻做出了反应，他们派出了先遣部队前去应战。
但很快事情慢慢失去了控制，所有特种兵都被消灭得一干二净。这次白旗驹子变化异常快速，简眼辽只能放下最终手段黑旗驹子纳尤多。空投机将纳尤多投放了下来，纳尤多迅速变身，直冲地面。此时的白旗驹子还在不断地蚕食人类，他看见了出现在眼前的黑旗驹子，开始四处逃离。纳尤多在狭窄的都市缝隙中追逐，突然遭到了另一名旗驹子的攻击。他的右手臂被砍了下来，和纳尤多精神同步链接的阿尤多也一同受伤。阿尤多对简眼辽主使说：“这里还有另外一位白旗驹子战士。”纳尤多与另一位白旗驹子战士在疯狂厮杀，这样巨大的视线体白旗驹子怪物趁机逃离。纳尤多几番对峙下略显下风，白旗驹子一刀刺入纳尤多的躯体，纳尤多抓住了这个近距离反击的机会，一刀精准地切开了对方的颈椎，完成逆袭。随后，纳尤多回到了高处，试图继续追踪巨大的白旗驹子，但因体力不支摔倒在地。另一边，精神链接的阿尤多也一同失去了意识。刑兵部这边也没有闲着，他们一直在组织的难民去球场避难。这时候，刑兵部的一名长发小哥紧急致电黑衣男子，他发现了重要情报。他根据线人提供的线索，从一本叫《异象之书》的古代书籍中发现了关于黑白旗驹子的情报。白旗驹子是人类肉眼无法观察的生物，它通过不断吃人来变得巨大无比，最终目的是要吞噬掉整个横叉庙。横叉庙里有什么东西还不得而知。说到这里，黑衣男子与同事四目相对，他们意识到了更糟糕的事情。眼下球场避难的难民超过了3万人，这是赤裸裸送给白旗驹子的人肉罐头。黑衣男子还没来得及通知球场避难的负责人，白旗驹子怪物已经在球场享用起了美味的佳肴。事情已经失控，吞噬大量人类的巨型白旗驹子已经变成了巨大的重茧，刑兵部对此无能为力。黑衣男子和长发小哥决定前往简眼辽本部，他们试图联系小美，希望她能像上次一样帮上忙，击退白旗驹子。他们无视了墙上非相关人员立刻清除的警告，于是长发小哥被简眼辽安保当场射杀。另一边，简眼辽主使命令必须尽快抢救阿尤多恢复意识，好让姐妹二人继续对付白旗驹子。突然，简眼辽主使在电梯遭到了枪击，是小美，她对着简眼辽主使毫不留情的连续射击。小美夺走了主使的身份 ID 后，独自来到了密室。
但赶来的安保人员射穿了他的右腿。小美拼命反击，她的左肩膀不幸又中了一枪。正当小美要被处决时，听到枪声赶来的刑兵部黑衣男子出手救下了小美。黑衣男子找到小美后，协助她一同走进密室。那是封印了驱动电刺的地方。小美毫不犹豫地启动了机械臂，将插在水泥里的刺针拔了出来。随后，驱动电刺复活，破土而出。与此同时，另一边失去意识的阿尤多突然苏醒。他的身体出现了视线体白旗居子化感染，暴走后还杀害了在场所有的工作人员。感染很有可能是之前白旗居子战斗间接造成的。阿尤多不受控制，白旗战袍正不断侵蚀着他的意识。阿尤多感染变异，白旗居子怪物越来越大，那尤多不省人事。这场危机，复活的驱动电刺该如何力挽狂澜？以上是本期视频所有内容，喜欢记得点赞支持，下期视频不见